我是钟琳，我是一名摄影师。从小我就感觉自己和别人不太一样，总觉得自己遗忘了什么。我从哪里来，该到哪里去？其实你同佢做过啲咩啫？你惊啊？你知唔知我低粒女啊？咁即系我可有可无啦。可悲，可悲得过你，可悲得过出面啲傻仔，成世人只要过一万五，又系做到死咁，为咩啊？或许是我们忘了原有的本能，所以无法到达彼岸。Hi, I'm Lisa. Nice to meet you.